贼平后送人北归。五言律诗，唐，司空曙。世乱同南去，时清独北还。他乡生白发，救国见青山。晓月过残垒，繁星宿故关。寒琴与衰草，处处伴愁颜。一场安史之乱给大唐带来了巨变，司空曙和友人一起来江南躲避战乱。如今天下太平，友人回去了，他仍留在他乡，故乡想必青山依旧，他们却已生出了白发。友人披星戴月的赶路，所见尽是战争后的残破河山。他满面愁容地站在一片废墟之中，四野荒芜，只有寒鸟与枯草与他相伴。这首诗几乎都是出于诗人的想象，他的人留在了江南，可他的心却随着友人回到了故乡。由送别的感伤推及时代的感伤，民族的感伤，正是这首诗的沉痛之处。